界和商界领袖今天汇聚瑞士小镇达沃斯，参加一年一度的世界经济论坛年会，探寻尽快摆脱全球金融危机和经济衰退前景的解决方案。本次达沃斯世界经济论坛 MERS on Tuesday， 李想 reports。This is Wen Jiabao's first visit to Switzerland。像在南极恶劣环境中迎难而上，团结协作，顽强拼搏，为建设中国南极昆仑站做出突出贡献的全。High-level exchanges and expand cooperation. For his part, Merz said Switzerland is hoping to strengthen political dialogue as well as practical cooperation with China. The ongoing global financial crisis was the focus of the meeting.The two leaders also briefed each other on the policies and measures the two countries are taking relating to the crisis. They agreed that both sides must strive to work closely together to navigate through difficulties posed by the global economic downturn. The feasibility study on a free trade zone is scheduled to get underway in the second half of 2009. The joint measure will be one of the starting points for jointly tackling economic challenges.Both sides also agreed to boost financial cooperation and expand trade and investment, as well as oppose trade protectionism and promote reform of the international financial system. China and Switzerland also agreed to set up joint efforts in technology, energy, and environmental protection, and also pursue more medical and cultural sector exchanges. The two countries also signed an agreement on promoting and protecting investment.The Chinese premier arrived in Switzerland on Tuesday for an official visit to the country. Switzerland is the first leg of Wen's European tour. He will later visit Germany, the European Union headquarters, Spain, and Britain. China's foreign ministry has characterized Wen Jiabao's tour as a trip of confidence. The ministry says the tour will further establish China's determination to stick to the country's reform and opening up process, and it will also boost economic development.The ministry says the visit will also help deepen China-EU cooperation, especially as China works side by side with the international community to navigate through the global financial crisis. Li Xiang, CCTV. Well, as we have just heard, Premier Wen Jiabao is also attending the World Economic Forum. He has been invited to give a keynote opening speech at the start of the five-day forum, with much of the world mired in economic recession. And this year's event is a more somber affair, with fewer lavish parties and corporate giants, as Qi Tianxin reports.In Davos, Switzerland, more than 40 heads of state of...画笔的设计师，瑞士领导人就进一步发展中瑞关系和共同关心的国际问题深入交换意见，推进两国友好合作关系深入向前发展。瑞士是温家宝此次欧洲之行的第一站。访问期间，温家宝还将前往达沃斯出席世界经济论坛2009年年会，并发表特别致辞。之后，他还将访问德国、欧盟总部、西班牙和英国。温家宝此次欧洲之行是一次信心之旅，将展示中国保持经济平稳较快发展、坚持改革开放的信心，坚定中欧加强互利合作、共同推进全面战略伙伴关系的信心，增强国际社会团结协作、共克时艰、促进世界和谐可持续发展的信心。当天下午，温家宝在伯尔尼同瑞士联邦主席默茨举行会谈。温家宝说，中方珍视同瑞士的传统友谊，愿与瑞方加强高层往来，在相互尊重、互利共赢的原则基础上，扩大各领域的友好合作，推动两国关系取得更大进展。默茨说，瑞士钦佩中国改革开放取得的巨大成就，相信中国的发展前景将更加广阔。双方重点就国际金融经济形势交换了看法，并介绍了各自所采取的政策措施，一致认为当前两国最为紧迫的任务是加强合作，携手应对挑战，共度难关。为此，双方决定今年下半年开始双边自贸区联合可行性研究，为正式启动有关谈判做好准备，深化金融合作，采取积极措施扩大贸易和投资规模，加强宏观政策的沟通协调，共同反对贸易保护主义，推动国际金融体系改革朝着公平、公正、包容、有序的方向发展，促进科技、能源、环保、医药、人文等领域的交流合作。中方欢迎瑞方在华设立科学中心，探讨合作建设中瑞生态园区示范项目。瑞方表示愿意继续扩大对华投资，将积极参加2010年上海世博会。
双方相信上述措施将有利于两国关系全面发展，坚定国际社会共克时艰的信心。会后，两国领导人共同出席了中瑞促进和相互保护投资协定及议定书签字仪式，并共同会见了记者。当天，温家宝还看望了中国驻瑞士使馆工作人员、华侨华人和留学生代表。一年一度的达沃斯世界经济论坛2009年年会28号在瑞士小城达沃斯开幕。中国国务院总理温家宝将在年会特别会议上发表重要讲话。来看本台记者从达沃斯发回的报道。达沃斯位于瑞士东部的山区，是著名的滑雪圣地。始于1971年的达沃斯世界经济论坛被认为是非官方的国际经济最高级会谈。今年论坛年会的主题是塑造危机后的世界，会议将集中讨论如何应对当前的金融危机，同时确立危机后全球经济的全方位行动目标，内容涵盖经济改革和气候变化等问题。当前金融风暴席卷全球，世界经济低迷，各国政府都在高频率大力度地出台各项政策，但是还没有收到预期的效果。今年的年会注定是一次特别的会议，它为处于经济衰退的世界提供了一个良好的交流平台。本次达沃斯世界经济论坛年会的一个突出特点就是两高，与会者级别高，媒体的关注度高。国务院总理温家宝当地时间28号下午在年会特别会议上发表讲话。与会的2500名代表来自96个国家，其中40多位各国政要，1400多位来自世界最著名的大公司、大企业的 CEO 和董事会主席。这是达沃斯世界经济论坛1971年诞生以来与会者级别最高的一次。另外，还有来自世界各国225家媒体的记者，以及215个学术机构和智库的代表来参加或者是报道这次年会。正在瑞士访问的中国国务院总理温家宝，当地时间28号下午，北京时间今天晚上23:45，将在瑞士达沃斯世界经济论坛2009年年会上发表特别致辞。届时，中央电视台中文国际频道将进行现场直播，敬请收看。继续新春灾区行系列报道。青川市512汶川大地震的重灾区，人员伤亡，房屋损失惨重。地震之后从废墟上站立起来的青川人开始重建家园。他们说了这样一句话：出自己的力，流自己的汗，自己的事情自己干，以坚韧自强的精神建设房屋，重新开启美好的生活。到今年的9月，青川受灾的63000多农户将全部搬进永久性住房。我们来看报道。在青川采访，一路走来，崎岖的山路、崩裂的山体、倒塌的房屋，让人感觉重建工作确实不易。不过，随处可见新起的木架结构，又让人感觉到重建家园的勃勃生机。走进骑马乡李平村，记者看到十几户农民，男女老少一起动手为新房起架子。统一设计的轻质钢结构楼房，每户上下两层，再加一个阁楼，共165平方米，就是他们未来的家。这个整个房子需要多少钱？整个房子大概这个装一下的话，要在6-7万。6-7万的房价，政府补助19000，再从银行低息贷款3万元，自己自筹10000多。周金林说，靠自己在外打工的积蓄建起新房没问题。为了抢工期，夜深了，村民们还在挑灯夜战。现在修了这个新房，住在里面肯定很舒服、很高兴，肯定希望它尽快的修起来了。过春节也不停工，赶建新房。2个月后，李平村的村民就可以住进美观又防震的永久性住房。青川是地震重灾区，大约有63000户农房需要重建。春节前已经有21000多户搬进了新居。我们应该说是在2009年的9月1号前，全面完成这个农村永久性住房建设，年底前配套工程全面完成。在青川县枣树村，农民石光武一早就在自家的小店里忙碌起来。尽管右臂残疾，但是拿货找钱，石光武干得麻利自如。石光武夫妇都是残疾人，妻子先天聋哑。地震中房子倒塌，夫妇俩不等不靠，震后2个月便开始动手建新房。赶在入冬之前，石光武一家住进了新房，这个年过得很踏实。石光武盘算着春节过后，他要多养些鸡和猪，多找些赚钱的门路，让日子过得更好些。
光灯光好，不能嘛，是不是啊？像是有些自己有法子的，自己的干。时光舞的邻居李玉明家墙上一行大字，出自己的力，流自己的汗，自己的事情自己干，格外醒目。李玉明夫妇常年在外打工，用10年积蓄盖起的两层小楼才住了一年多便被地震摧毁，一家人擦干眼泪从头开始。全家人齐心合力在废墟上盖起3间房，可以暖暖和和地过个年。年后李玉明夫妇就要出外打工，他们想赶快还清3万元的贷款，再苦干几年，建造一座和原来的家一样漂亮的新居。在打5年工，我们的这个房子我们还想修成现在我们看的，现在看的那个房子那么个，要恢复原来那么个修成。出自己的力，流自己的汗，自己的事情自己干，质朴的语言中透露出的是青川人自立自强的精神。靠着这种精神，他们不仅在废墟上重建新的家园，也为未来开创更美好的生活积攒信心和力量。中央台记者青川报道。时隔8个多月，中国新闻记者再次踏进512大地震的集重灾区绵竹市的汉望镇。在记者眼中，地震遗迹是那么的熟悉，只是这座城镇变得更加的宁静了。东方汽轮机场搬走之后，汉望在静静的等待，等待着新希望的到来。汉望镇的钟楼上，时间永久定格在14:28这个位置，还是那条迎宾大道，只是再也没有往日的繁华，随处可见破损的危房。由于东汽汉望基地迁址重建，镇上的人大都搬到外面的板房住了，整个镇子几乎成了一座空城。但在大年初三，还是有不少外地人来到这里寻找地震遗迹，看望留守在这里的居民。这春节嘛，我们主要看灾区人民，到四川人嘛，想看了解他们生活情况，我希望他们一切都好，相信政府一切都好起来的。在512地震中，汉望镇因为紧邻断裂带，居民楼又多是年代较早的老楼，死亡人数很多。其中受损最严重的是镇政府所在的街道，所有房屋几乎夷为平地。在我的身后呢，是汉望镇的镇政府遗址，在旁边呢是汉望的中心幼儿园。在5月12之后的第四天，我们曾经来到这里，那时这里还是抢险救援的攻坚阶段。现在呢，这里一切已经归于平静，这块区域呢已经被保护起来，而原来居住在这里的幸存的人们现在已经搬到了德阳，或者被安置到了板房区。这些废墟的未来去向还不是十分明确，有当地民众告诉记者，可能一部分会留下来做遗址公园，另一部分会被清理掉。记者远远地看到几位参观者上前询问，才得知他们是来自四川省内两家旅行社的负责人。那么这个地方以我们四川人这么大的一个代价，将来做一个好的产品，让世人记住曾经发生过这么一个灾难。在东汽的原址大门口，吴启禄夫妇拥有了一个小商亭。地震前，他们是当地卖饲料的个体户，家里所有的房子都垮掉了。9月办起了这个货亭，吃住就都在这里了。即使时光流逝，回想起震后他们得到的帮助，夫妻俩仍然泪流满面。今天也是多感人，这些亲戚都没去，都来看我们灾民。所以我对写这幅怀念和这个对子的事，我是发自我自己内心，表达我自己的感激之恩，知恩感恩。他们在这里卖一些记录大地震和震后救援的音像制品，有不少参观者购买留念。在距离汉望镇不远处，有一个巨大的板房社区，安置不少周边市镇的受灾群众。记者看到，这里的服务设施越来越齐全，不光有中学、幼儿园、药店，还有公共汽车、美容美发和一些小的门市。走进其中的一家，亲朋好友正在聚会。户主告诉记者，地震前他跑运输，给家人一份殷实的生活，地震后仍然会靠自己的双手过上好日子。下一步计划嘛，就是还是辛勤的劳动嘛，多挣点钱嘛，对不对？实际后头的我挣钱嘛，买房子嘛。记者了解到，与绵竹对口支援的是江苏省，汉望是原址重建还是迁址重建还没有最后明确，但建设规划已经完成，人们期待着一个新汉望重新崛起。从大年初一开始，成都的各大旅游景区分别邀请地震灾区的民众欢度新年。大家在游玩的过程中感受成都市的变化，体验动感时尚的娱乐活动，心情自然也就好了许多。
35位来自都江堰灾区的客人受到熊猫基地的欢迎，他们中有17位是在地震中失去亲人的孤老或孤儿，这是他们第一次来到成都大熊猫繁育研究基地。为了实现灾区孩子们的心愿，工作人员抱出了3只去年才出生的小熊猫让大家抚摸，此刻快乐写在每一个人的脸上。除了与大熊猫近距离接触，孩子们还品尝到了大熊猫日常生活中最喜欢吃的窝窝头，了解大熊猫的生活习性。彭州通济小学的同学们在欢乐谷感受了现代游乐设施的惊险与刺激，孩子们玩得特别开心。国色天香是成都最大的游乐休闲景区，32位来自龙门山的客人在大门前击打福禄鼓，祈祷幸福平安。孩子们最喜欢的游乐项目还是旋转木马，以前只是在电视里看到的场景，如今身临其境，心里高兴极了。这个木马好玩吗？好玩。开心不开心？开心。那你还想玩什么呀？我还想玩在秋千上转圈的那个。哦，虽然我们房子垮了，但是有这么关于我们赶到这里啊，过得很快乐。来自灾区的客人在游玩中还有特殊待遇，不用排队就能玩上游艺项目。春节期间，成都的各大景区对来自灾区的民众都会有不同形式的接待活动，比如说像在国色天香这个景区，从初一到初七只要手持灾民证就可以免费游玩，而且还会有礼品赠送。中央台记者申阳、流沙在四川成都报道。一场大地震留下刻骨铭心的记忆，从此援助与爱心跨越万水千山，一砖一瓦重建家园，一点一滴重拾信心。灾后的第一个春节，灾区的乡亲过得还好吗？中文国际频道记者重访地震灾区，特别报道新春灾区行，用爱与成长的故事温暖这个冬天。今天，13只震后出生的大熊猫宝宝在成都大熊猫繁育基地集体亮相。这些体重在十几公斤、刚出生5、6个月的熊猫宝宝一亮相，就引来了众多游客的喜爱。汶川大地震之后，四川卧龙中国保护大熊猫研究中心63只大熊猫受困。2008年的5月18号起，大熊猫被分批安全转移到了世界上第一只大熊猫的发现地，那就是四川的雅安。2008年7月6号，大熊猫蝈蝈在雅安安全地产下了震后第一对双胞胎宝宝。之后呢，13只大熊猫宝宝先后降生。目前这些大熊猫宝宝身体健康，生长发育状况良好。春节黄金周期间，很多的民众选择外出旅游，在异乡品尝不同的年味儿。27号开始，中国各主要城市景点迎来旅游高峰。从大年初一开始，北京、上海、广州等各大机场就陆续迎来出境游客的高峰。沈阳桃仙国际机场出港的航班中，旅游包机占到了30%，其他境外游和国内游的旅游团队达到了65个。大连机场到日本、韩国、新加坡、台湾、香港、澳门等国家和地区的50多个航班都是满员起飞。广州白云机场出入境130个航班中有80个航班出境。玩一下可以减轻压力，让自己开心一点。27号，中国主要城市北京、上海、苏州、杭州、三亚、大理等景点都迎来春节黄金周首个旅游高峰。云南日接待游客近50万人次，而海南进港游客则超过了4.5万人次。安徽黄山新年里的第一场大雪将500里黄山装扮得晶莹透亮。仅27号一天就接待游客超过6000人，贵州黄果树景区也迎来了游客高峰。属牛的游客还能收到景区赠送的牛运大礼包。来自台湾的林烈堂则幸运地成为黄果树景区新年里的第一位属牛的游客。黄金周期间，中国各地的生态游、短线游也受到了很多民众的热捧。广东民众组团或拼车到省内景区游山玩水，观赏民俗。山东济南九鼎塔滑雪场，人们结伴而至，看雪景，体验滑雪的乐趣。上海旅游集散中心推出了上海景点和无锡普陀山、苏杭以及古镇游等共150多条线路供游客选择。那个就是上海附近那种一日游的景点嘛，反正一天回来嘛，其他两天还有其他安排。此外，随着往来香港、澳门、台湾的多项便捷措施的推行，
2009年春节旅游黄金周往来这些地区的游客也非常多。27号，深圳口岸迎来了春节期间首个出境高峰。深圳边检总站共验放出入境旅客26万人次，旅团1883个。夏津航线26号也出现了节后的第一个入境高峰。今天的北京民俗过大年，带您去感受热热闹闹的年俗。一向主打时尚青春牌的北京欢乐谷，今年特别推出了年俗百亿欢乐节，随记者一起去看。别看天挺冷的，游客们却浑然不觉，津津有味。看过了喜庆十足的巡游表演，不妨去老北京一条街转转，这里的小吃应有尽有。不过最抢眼的却是绝活。这位叫周全胜，今年45岁，练这手绝活已经8年了。再看这把64公斤的大刀，旁人举都举不起来，在他手里却是举重若轻。欢乐谷里娱乐项目激情依旧，特洛伊木马上下翻飞，重重派对和缓悠扬，这些真人扮演的活体雕塑更是上镜率极高。游客却不仅仅是年轻人，一家老小集体出游的随处可见。到欢乐谷一定要看一看金面王朝，这台大型舞蹈斥资2亿元，展示了沧海桑田、和谐安康、家庭团聚的真理。玩了一天，最后一场重头戏不容错过，被誉为中国第一龙的火龙钢花随着夜色腾空而起。来自重庆铜梁的火龙钢花表演有着近1000年的历史，铁水钢花炙热飞腾，铜梁汉子手舞火龙，在铁火流星中翻转腾挪，展现出阴阳相济、排山倒海的辉煌。欢迎大家继续收看中国新闻节目。为了重塑美国在伊斯兰世界的形象，美国总统奥巴马就职后首次接受了位于迪拜的阿拉伯卫视台的正式采访。在采访中，奥巴马表示将在任期内致力于修复美国同伊斯兰世界的关系，并说美国不与伊斯兰世界为敌。我们来看报道。 My job to the Muslim world is to communicate that the Americans are not your enemy。奥巴马的中东问题特使乔治·米切尔已经前往埃及，并将在为期8天的行程中先后访问约旦河地区以及以色列、约旦、沙特和土耳其等国。 What I've told him is start by listening, because all too often the United States starts by dictating in the past on some of these issues, and we don't always know all the factors that are involved. So let's listen.奥巴马暗示美国会向以色列施压，促使其做出艰难选择。在采访中，奥巴马还再次表示愿意与伊朗展开对话。奥巴马说，只要伊朗愿意放开紧握的拳头，就会发现我们向他伸出的双手。他的团队很快就将行动起来，以尽快实现两国领导人的接触。与此同时，伊朗方面也在密切关注着美国方面的动向。27号，伊朗政府发言人伊尔哈姆在伊朗沙里夫理工大学参加一个集会期间说，伊朗总统艾哈迈迪内贾德已经在多个场合说过，美国必须改变政策。目前，伊朗正在观望美国对伊朗政策是否会出现变化。俄罗斯武装力量总参谋部的一位消息人士今天说，俄方已经暂停在加里宁格勒州部署伊斯坎德尔战术导弹系统，这一做法是为了回应美国新政府的缓和政策。国际文传电讯社援引消息人士的话说，新一届美国政府没有加速实施在波兰和捷克部署反导系统，如果美国不在东欧部署反导系统，俄罗斯也不需要在加里宁格勒州部署伊斯坎德尔导弹。加里宁格勒州是俄罗斯本土之外的一块飞地，与波兰接壤。伊斯坎德尔导弹射程大约300到500公里，可以携带核弹头。如果部署在加里宁格勒，攻击范围可以覆盖波兰全境和捷克大部分领土。之前，美国以防范所谓无赖国家攻击为由，一直积极推动在波兰和捷克部署反导系统。俄罗斯认为这对他们的国家安全构成了严重威胁。作为反击，俄罗斯总统梅德韦杰夫去年11月决定在加里宁格勒州部署伊斯坎德尔导弹。奥巴马就职前，俄美双方的高级官员就反导系统问题进行了多次会谈，但没有取得成果。最后是一组短消息。
当地时间28号上午，以色列战机轰炸了加沙和埃及边境的一处据称是偷运武器的秘密通道。此前一天，巴勒斯坦武装人员用路边炸弹袭击了以军的军车，造成一名以军士兵死亡。当天，巴勒斯坦拉马坦电视台还公布了一段以军遇袭的录像，由一个自称是团结和圣战旅的组织提供。日本防卫大臣邦田敬一今天下达命令，要求海上自卫队做好赴索马里护航的准备。护航对象包括日籍船只、日本人或者是日本企业运营的相关船只，以及在日本货物的船只。邦田将在得到麻生首相的批准后正式下达派遣令，预计海上自卫队将于3月下旬前往索马里海域。为了帮助陷入经营困境的汽车行业，英国、德国等欧洲国家近日纷纷宣布了对汽车业援助计划。27号，英国政府宣布将斥资23亿英镑，约合35亿美元，救助汽车工业。同一天，德国政府批准通过了一项500亿欧元的经济刺激计划，其中也包括对汽车企业的救助，以及鼓励消费者购买新车的奖励计划。哥伦比亚警方证实，27号晚上，首都波哥大北部商业区发生了一起汽车爆炸事件，一辆装有大约5公斤爆炸物的汽车在停车场内被人引爆，导致附近的一家录像带出租店内一名店员和汽车场内的一名行人死亡，另外还有20多人受伤。有关部门说，哥伦比亚革命武装力量很可能是幕后策划者，政府已经悬赏45,000美元捉拿凶手。感谢大家收看这次的中国新闻节目，接下来是由鲁健主持的今日。中国愿意继续与国际社会一道，积极维护国际金融稳定，促进世界经济发展，积极应对各种全球性风险和挑战，为实现世界的和谐与可持续发展贡献自己的力量。女士们，先生们，严冬终将过去，春天就要来临，让我们坚定信心，加强合作，共同推动世界经济新一轮增长。谢谢大家。国际货币基金组织28号预测，今年全球经济增长率将降到0.5%，比该组织去年11月份的预测低1.7个百分点，是第二次世界大战以来的最低增速。国际货币基金组织同时预测，今年发达经济体的经济将出现二战以来的首次全年负增长，降幅将达到2%，远大于该组织去年11月份预测的0.3%的降幅。此外，今年新兴和发展中经济体的经济增速也将从去年的6.3%猛降到3.3%，远低于该组织去年11月份预测的5%的增速。根据国际货币基金组织的数据，2008年全球经济增长了3.4%，而发达经济体的经济仅增长了1%。俄罗斯武装力量总参谋部的一位消息人士28号说，俄方已经暂停在加里宁格勒州部署伊斯坎德尔战术导弹系统，这一做法是为了回应美国新政府的缓和政策。国际文传电讯社援引消息人士的话说，新一届美国政府没有加速实施在波兰和捷克部署反导系统，如果美国不在东欧部署反导系统，俄罗斯也不需要在加里宁格勒州部署伊斯坎德尔导弹。加里宁格勒州是俄罗斯本土之外的一块飞地，与波兰接壤。伊斯坎德尔导弹射程大约300到500公里，可以携带核弹头。如果部署在加里宁格勒，攻击范围可以覆盖波兰全境和捷克大部分领土。之前，美国以防范所谓无赖国家攻击为由，一直积极推动在波兰和捷克部署反导系统。俄罗斯认为这对他们的国家安全构成了严重威胁。作为反击，俄罗斯总统梅德韦杰夫去年11月决定在加里宁格勒州部署伊斯坎德尔导弹。奥巴马就职前，俄美双方的高级官员就反导系统问题进行了多次会谈，但没有取得成果。中国第一个南极内陆科学考察站昆仑站27号在南极内陆冰盖的最高点冰穹 A 地区建成，这标志着中国已经成功跻身国际极地考察的第一方阵，成为继美俄日法意德之后在南极内陆建站的第7个国家。
中国南极昆仑站站区计划总建筑面积558.56平方米，本次南极考察主要实施建设236平方米的主体建筑。考察站建成后，中国将有计划地在南极内陆开展冰川学、天文学、地质学、地球物理学、大气科学、空间物理学等领域的科学研究，实施冰川深冰芯科学钻探计划、冰下山脉钻探、天文和地磁观测、卫星遥感数据接收、人体医学研究和医疗保障研究等科学考察和研究。记者从中国极地研究中心了解到，目前世界上共有28个国家在南极建立了53个科学考察站，绝大多数考察站都建在南极边缘地区，只有美国、俄罗斯、日本、法国、意大利和德国这6个国家在南极内陆地区建立了5个内陆科考站。巍然矗立在海拔4093米南极冰盖之巅的中国昆仑站，是目前南极所有科学考察站中海拔最高的一个。来自中央气象台消息，未来10天，中国南方大部地区将先后出现3次降水天气过程。在缓和西藏、江南以及华南等地气象旱情的同时，将对春节后出现返程高峰的春运工作造成一定程度的不利影响。感谢收看中国新闻，再会。上好家食品，食品上好家。上好家，上好家。烟台。